场执行人员，你们的行为已经涉嫌违法，限10分钟内离开。如不遵从现场工作人员劝阻，并涉及扰乱秩序、影响社会正常秩序，公安机关将采取措施，依法予以严肃处理。现场执行人员，你们的行为已经涉嫌违法，限10分钟内离开。如不遵从现场工作人员劝阻，并涉及。看到没？大伙看到没？各界媒体啊，中央的爷爷奶奶们，你们看一看，这就是荷兰政府，他们动用公权力，动用暴力机关，那些警察把我们合理维权的主妇，我们要自己合法存款的主妇包围起来了。他们还有黑衣狗、白衣狗，这些人的话就是辅警，就是他们豢养的黑社会。这些人，你看他们，这还是中国的天吗？这还是中国吗？救救这些老百姓，救救这些主妇吧！